高雄三民区街头近日出现一段让驾驶忍不住放慢速度的小插曲。一名自小客车驾驶行经三民公园周边道路时，发现前方路口有车停在原地没有前进，原本以为是号志变化或前方有状况，没想到下一秒，一个黑色小身影突然从前车车头前跳了出来。仔细一看，原来是一只小松鼠正在马路中央边跳边停，不时左右张望观察来车动向。由于体型不大，加上动作灵活，前方驾驶与一旁机车骑士都刻意放慢速度，小心让它先行通过。等到确认四周车流放慢后，小松鼠立刻抓准空档穿越道路，顺利跑进公园绿地。提供影片的民众笑说，平常开车很少遇到这种画面，这次算是碰上路上最可爱的一次停等。镜新闻萌翻了编辑台高雄报道。